小助理挖了大土豆，洗干净的土豆切，切成这样，2根筷子夹住土豆，垂直着切下去，反转180度，然后斜着切，拉开就变得很神奇。放水里洗去淀粉，擦干水分，再用签子串好。油里倒锅，油热放入土豆，炸酥脆捞出。又做了几个大的，吃得更过瘾。撒上一些烧烤料，我喜欢吃番茄酱。旋风土豆 OK， 接着做土豆泥。之前切下的边角料放锅里，蒸软了就 OK。倒50粒盐，倒入纯牛奶，捣成泥，放进铺了保鲜膜的碗里，整理一下。锅里倒入这一碗神秘料汁，开小火不停搅拌，煮至粘稠，浇在土豆上。KFC 同款土豆泥被我做出来了。我真的太喜欢吃土豆了。